我们之前呢也准备了这么一个小片儿，我们也来回顾一下连导之前创作的一些角色，来看一看。早知道这样，何必领那个证据？那不一样，你现在走叫分居，找到哪儿，朱小白都是我张海洋的老婆。我到底是谁？我看你龟儿就是警察。警察挂相啊！滚！就是你师徒二人。困了我七万多年，本君有报仇雪恨，要你师徒二人的命。警官，尹大力被杀跟我真的没关系。什么时候告诉您尹大力被杀了？下次您再来跟我那秘书约一下，我怕您扑空了。Hello， 我是这里的老板，这是我爹地。作品太多了。那之前你看过的这个连导作品，你印象比较深、最喜欢的角色是哪个呀？我想说两个。好。其中一个是《血色浪漫》里面的张海洋，我觉得女孩子都会喜欢他的。另外一个就是《握拳擎苍天，怒问命由谁》的义军擎苍了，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。这当初这个角色怎么找到你的？那个我还真没，我因为我不太爱看这玄幻的。是我一同学，他做制片人，他说你这不能老拍抗战戏啊，得这么着，那就演吧。没想到这化妆要了命了，这一个妆化四个小时，我也没有想到这个戏会这么火。这个戏小蜜啊，杨幂啊，杨幂啊，杨幂什么张彬彬呐，演我儿子那个，那现在都很红的，又敬业又帅。当时我孤陋寡闻了，我都不认识他们，你知道吧？这全是小孩儿。包括拍老炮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李易峰和吴亦凡是谁。人说您那是圈里人吗？嘿，人都这么红了，你都不知道？我说我还真是很少关心这种事儿。我说你也太孤陋寡闻了，你知道吗？连导刚说这戏啊，这有你们小孩爱看的，对吧？也有我们这个年龄稍长一点人爱看的，就比如这老炮儿啊，这个我还真是这个其中连导演的一个人物，虽然戏份不是特别多，但是我觉得一下也是那种北京爷们那种硬汉的感觉就出来了。这是您本色吗？差不多，差不多。生活当中您也这么义气吗？小时候爱打架是真的啊，老炮儿嘛都得先得会打，是吧？你不会打架不能叫老炮儿了啊，就是打架比较本色。现在也不敢打，打不动了。那您走在街上，就大家认出您来，会觉得哪个人物被认出来最多呢？好像是张海洋，好像是最多的吧。血色浪漫，说明这个角色可能有一定的群众基础。您本人来讲是非常喜欢您演过哪个角色呢？其实我哪个角色都挺喜欢的。你要不喜欢那角色，你也不能演啊。其实我可能更喜欢这个张海洋啊，因为他不累嘛。然后就是老炮儿这种，包括我现在刚刚拍的这个《什刹海》，基本上就是照着我写的吧。那个从小练武啊，然后好打架呀，演起来比较轻松。那其他的你要说演这中天玄剑呐、那个特立独行的将军呐、这也可以。杀手啊，这种有英雄情怀嘛，就是不太爱演坏人。哦，哎，有英雄情节。对，好像我还真是印象当中，好像这连导没演过这个反派啊，基本上演都是这个，演过很少，但也演过。